前世嫡姐入宫为后遣，曾俯首教诲阿听，我不在，你要护好自己。我含泪应好。五年后皇后失宠，被奸人迫害失贞，当晚投环自尽。天子下令废后孟氏无德，满城不许搞素。我代孟家请罪，因盛极容貌被陛下带入宫，宠冠六宫，拖着天子共同葬身火海。那日他暴怒地掐我的脖子，朕对你孟家不薄，因你的缘故都没计较那失贞的废后。我任由火苗燎上全身，恍若未觉。我计较，再醒来又回到了嫡姐入宫那日。他摸着我的头，转头进了吃人的宫城。我脱下华服首饰，转头进了见血的军营。我倒要看看，我领兵围住皇城之时，狗皇帝还敢不敢说废后二字？宝子们好呀，祝大家顺风顺水顺财神，给财神点赞后，评论区发送谢谢财神，他就会感受到你的诚意，并多送你两个月好运哦。接嫡姐入宫的马车停在院外，管教嬷嬷与公公鱼贯而入，金银赏赐一箱又一箱的抬入府内。京中近日人人皆知，孟家嫡长女在中秋宴席上被陛下看中，点入宫中，不日册封为后。自从陛下发妻去世后，后位空悬多年，孟家出了个皇后，这可是祖坟冒青烟的好事，因此满府喜气洋洋，只有一隅的僻静小院冷冷清清，丝毫不见欢喜。我的嫡姐孟思琼正如前世一样，在离开前来到了我的小院。她摸了摸我的头，殷殷嘱咐阿听，日后我入了宫就不能再照看你了，你要护好自己，万不能委屈了自己。我抬眼看着她，她还是熟悉的模样，颜如卧丹，玉面淡服，眸若春水，娉娉婷婷，端庄娴静，一看便是教养极好的闺阁大小姐。她从小便是如此，与世无争，温柔懂事，她教养我长大，长姐如母。她死在深宫中，我没能见她最后一面，也没再听她唤过一句阿听。孟思琼顿了顿，我给你留了东西，这些银票是我前日变卖一些庄子店铺的来的，你藏好，莫被人发现。这枚玉佩是我外祖家的，你遇到麻烦便去找我舅舅，他会帮你。孟府不是什么善地，阿听若可以早日离开，自由自在也不是什么坏事。这段话他上辈子没有和我说过。我在看他，只见姐姐那双总是含着春水般的笑眼，好像被什么冰封了，似有冷意，只一眼我就明白他也回来了，可我什么也没说，只是如前世一般红了眼眶。姐姐保重，阿听保重。孟思琼转身离开了，马蹄哒哒，声音渐渐远了。我也褪下了身上的裙装首饰，换上一身轻便的裤装，拿着姐姐给的银票和玉佩，装进衣服内绣好的暗兜。我走出房门，最后看了一眼冷冷清清的院落，轻车熟路的翻墙而出，目的明确的奔向林府。那里是嫡姐的外祖家，也是当今的骠骑大将军府。我是孟府最不起眼的庶女孟思听，除了一张脸一无是处。然而我的嫡姐孟思琼自幼聪颖，貌若天仙，琴棋书画样样精通，礼仪姿态也完美无缺，堪称京城第一闺秀。我自幼生母早逝，被抱养在夫人膝下。夫人出于林家，是典型的将门虎女，曾上过战场，也曾策马奔袭，现在却只能坐在宅院里，日日相夫教子。她只有嫡姐一个女儿，因为性格冷淡，不受宠爱，偶尔会望着自己不出鞘的剑发呆。她练剑从不背着我们，读兵法策略也是。但夫人一身旧疾，在我来的第四年，她便因病去世了。嫡姐聪颖，善兵法策论，家中兄弟们怎么都学不会的东西，她一点就通，甚至写出的文章，任谁也挑不出错。而我生性好动，被夫人捏过骨，她赞我资质齐佳，我便坚持下来，日日与夫人习武。夫人临走前为我留下数本兵书与武法，我看不懂。嫡姐却愿为我细细讲解，我研习多年，武艺长进，出入孟府易如反掌，往往无人察觉。可惜我们是女子，这些不便展于人前的东西，我们只能与彼此分享。嫡姐与我对弈，总是胜我三子，我耍赖要重来，把溜出门买的小吃点心都拿出来贿赂她。她笑着点点我的鼻子，问我去哪玩了，我便嘿嘿笑着给她分享我今日的见闻。她借我的眼睛看人间，我趴在她膝头听她跟我分析天下局势。她入宫那几年，我原以为只要安安分分的护住孟家，不给她添麻烦，她就能平平安安，是我错了。嫡姐投环自尽那晚，我骤然惊醒，光着脚走在庭院中，下雨了也浑然不觉，我焦躁不安，却不知缘故。京城内传来他不守妇道与侍卫有染的传闻，陛下震怒，废了姐姐后位，不允全城搞素，也不允踏入皇陵。是我们的父亲孟家家主孟尚书前去请罪，甚至大义灭亲，把姐姐逐出了族谱，陛下才息怒。她不再是孟家女，也不是孟皇后，她成了无名无姓、无家可归的孤魂。她头七那日，满城歌舞升平，府内张灯结彩，无一人迎她回魂。后来我被孟尚书送入宫。世人更忘记了，如今宠冠六宫的柔妃还有个姐姐，是曾经名满京城的孟皇后。世上除了我，还有谁会记得她？既然孟家护不住她，那就由我来护住她。我坐在林府正厅，我听阿西提过你，主座的男子声如洪钟，身材高大，你就是他抱过去的那个娃娃吧？他就是当今骠骑大将军林远山，也是姐姐的外祖。我点头应是。寒暄的话说完，主座旁的青衣男子单刀直入地问我，你拿着思琼的玉佩来找我们，是有需要我帮忙的地方？他就是姐姐的小舅舅，当今镇南将军林少。姐姐死时，林少正随林将军出征，骤然闻此噩耗，又被偷袭，战死沙场。不仅如此，军营内出了奸细，给了林将军错误的情报，林家军因此全军覆没，马革裹尸，惹人唏嘘。后来我入了宫，才知道这是上面那位一手策划的，目的就是收回林家兵权。我看着他，我想入军营。你说什么？我想入军营。我重复了一遍，我想要将军替我提供一个身份，并在日后我有需要的时候扶我一把。
他以看怪物的目光看着我，你知不知道这是欺君的大罪？林家势大，若想保全自身，不如急流勇退。这时候就需要一个人扛起林家传承下来的东西。我恍若未觉，认认真真的说，我可以做到。如果我做不到，林家大可和我撇开关系。听到这话，林家其他人勃然色变。女娃娃票骑大将军却不怒，只是摆了摆手问我，我问你，你想要什么？我想要上战场，继承夫人的遗志。我想了想说，我的武艺和兵法都是夫人教的，她不希望我困在内宅一生。大将军摇头，撒谎，确实是撒谎。夫人从未说过她想做什么，也没说过希望我以后走什么路，一切都是我的猜测。我沉默半晌，我想救一个人，我想救一个人，上刀山下火海也没关系。你来之前，我收到过琼儿的来信，她和你说的一模一样，希望林家急流勇退。林将军站起身，我都这把年纪了，倒不是说贪恋权势，只是胡荣未平，到底有些不甘心。既然你给了理由，琼儿连玉佩都赠给你，老夫信你这娃娃一回。只是我林长山的女儿林希君，在出嫁前也是上阵杀敌，以一敌十的悍将，战场凶险，我不愿你一个小姑娘送命。你说你的武艺由她教习，那就证明给我看看。林少，他喊林少，唤三郎过来。林少皱眉，父亲，我林家二郎个个骁勇善战，三郎是我孙儿，和你一辈，由我亲手教大，随我出征一年。林将军轻描淡写的说，撑过一炷香的时间，我亲自送你入营。闻言，林家众人皆惊，林少更是着急，父亲，她只是个小姑娘，现在也许是一时冲动。林将军不理睬，只是看着我，我不必不让，是我定尽力而为。过去我听过林家三郎林金月的名字，据传他经验绝伦，是京城二郎中骑射最好的一个。去年随祖父出征，单骑走敌营，带着敌方将领的首级而归，战功赫赫。如今他站在我面前，剑未出鞘，一股肃杀之意已经逼近。我知道那是在战场上厮杀出的血气，他是真正洒过血的将士。林金月眸若寒星，请我行了一礼，拔剑出鞘。战场上本无男女之别，握得住手里的剑，才能保护心里所想的人。姐姐死后的无数个夜里，我痛苦不堪，憎恶自己的无能为力。我明明拔得起手中剑，却只能披上水袖盈盈而舞。我明明恨皇上，恨得咬牙切齿，却每晚巧笑倩兮，曲意成欢。我明明是个木讷淳朴的性子，却学会了浓颜媚骨，变得佛口蛇心。我策划过无数种刺杀他的方法，为此夜夜练剑。宫中不可有兵器，我便以竹枝为剑，可破空入木三寸。可我坐再多，姐姐也回不来了，我被压得喘不过气来。偶尔会想，杀了他之后我要做什么？我想不出来。知道他回来后，我也不敢和他相认。我怕他问我后来过得怎么样，有没有顾好自己，为什么像他一样回来了？我不敢看他的眼睛，不敢说我焚身火海，不敢告诉他阿听早已面目全非。我只是想清楚了，皇帝昏庸无道，天下民不聊生，那就另立新帝。我姐姐心怀天下，有慈悲心肠，也有惊天伟地之才。她做的策论比那些酒囊饭袋强，她教林家的兵法令林家战无不胜，凭什么她不能为皇？我要当她坐下鹰犬，成为她最锋利的剑，最凶恶的虎。眼前遇见的一切都是我的阻碍，我要做的是容不得任何阻碍。寒光凛冽，冰融相见。在林金月骤然瞪大的瞳孔中，我借来的木剑已经削去了她额边的一缕鬓发，满座寂静。我垂眼，多谢赐教。所有人都反应不及，呆呆地看着溃败的林金月和收剑的我。庭院响起掌声，好，好，好！林将军抚掌，连说三个好字。从今日起，你就是我偶然遇见的民间少年，因为天生怪力被我点拨，现在又被我引荐入军营。你叫思君。他望向我，我一恍惚便说出这个名字。夫人名曰林希君，嫡姐思琼和我思听的名字皆由他取。他偶尔会坐在窗边，满身寥落。思琼思听不思君，他对我们叹息，日后有机会便去看山看水，世间之大，去看你们觉得美好的任何事，永远不要把心挂在一个人身上。我和嫡姐年幼，因此似懂非懂，但从那天起我就隐约有了感觉，夫人心底葬了一个人，正如他死后永远葬在了我和嫡姐心底。思琼思听亦思君。听到这个名字，林将军愣住，旋即他嘴唇颤抖，一个八尺大汉眼眶竟然有些发红。他掩饰般侧过脸，京城的风甜丝丝的，熏得我眼睛疼。可林家没人拆穿他，因为那些长辈的眼眶都红了，尤其是林少，他的拳头紧紧握着，半晌又颓然松开。他是夫人口中最护着他的弟弟，也是嫡姐口中最疼爱他的小舅舅。听闻夫人的婚事是圣上下旨，皇命难违，从此驰骋沙场的女将军成了身居简出的后宅妇人。林家拼尽一身军功，也没能将他从那泥潭中救出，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枯萎。我躬身卑职思君，见过将军，既然要救一个人，那就自己争口气。林将军拍了拍我的肩膀，声音低不可闻，我知道他的意思，他没能救下林希君，所以希望我救下孟思琼。我抬眼，目光平静。林家一身忠骨，才会被卸磨杀驴，任人宰割。可我早想是圣杀父，是真正的不忠不孝，不仁不义之辈。我疯了吗？也许早就疯了吧。景朝虽然国土辽阔，但北有胡戎，南有倭寇，西南地区毒瘴遍布，蛇鼠横行，再加上临海多雨，那些贼寇又善水性，林将军镇守多年才平定水乱。西北的胡戎国则不然，大漠之上的游牧民族个个骁勇善战，胡戎国称得上全民皆兵，连三岁小孩都能御马斗狼。这些年两国井水不犯河水，胡戎国兵力精良，双方边境屡出摩擦，明显对方蠢蠢欲动，但圣上显然不想打，或者说他不愿意再让林远山去打胡戎。林远山本就战功赫赫，极受爱戴，倘若再立军功，他在民间的声势又会长一截。再加上手持虎符，皇上最怕的就是功高盖主。只是前世林远山为了黎民百姓，终究还是选择披
平定胡戎，但也被圣上安插在林家军的妻子害死，一身功名埋葬黄土，今生不一样。在林家人的轮番劝说和狄姐的书信嘱咐之后，林将军选择了告老请辞，他交还了兵符，而皇上也如我们所料允了他的辞官，但为了不寒武将的心，将林将军的虎符给了林少，令他代父出征。而我剪掉满头青丝，竖了胸，遮了面，正式进入军营，成为一名小兵。林将军亲自送我入了军营，却没给我任何优待。我心中清楚，这是为了不让我的身份引人注目。临走前，我骑在马背上，回头望了这巍峨的京城最后一眼，此去一别，不知何时才能再见。思君，我转过头来了。大漠孤烟，长河落日，西北大漠看上去荒无人烟，边境之城戒备森严。行军数月，终于到了驻扎地。林少开始组织练兵，那些训练新兵往往苦不堪言，我却轻松完成，次次第一。新兵对老兵都满是尊重，毕恭毕敬，我却不卑不亢，一视同仁。再加上我沉默寡言，独来独往，很快便惹上了麻烦。喂，小子！练兵结束后，我正为自己磕伤的地方包扎，老兵拍了拍我的肩膀，听人说是林将军亲自送你入营的，看你也是有本事的人，要不比划一下？周围莫名的目光多了起来，军营当然也有攀比，再加上士兵上午好斗，这种比划切磋并不少见，当然可以拒绝，只是在这种地方，未战先败无疑会让人看不起。我不会拒绝，我不是姐姐，不擅长和人交际，但我有我自己的办法。我将绷带一圈一圈缠上手腕，抬眼说，还有想和我比划的吗？人群哗然，面前的老兵脸色顿时变了，真是狂得没边了。半晌他冷笑道，看来得让你看看军营的规矩。这场比试我没用剑，我只用了拳头。当面前壮硕的男人被我狠狠摔在地上，砸得沙尘飞扬时，我扼住了他的脖颈，迎着他惊恐的目光又缓缓收手。我站起身，松了松手腕，下一个，砰，下一个，通，等最后一个来挑战的老兵都被我打倒。周围人看我的目光已经像看怪物一般，那目光不含贬义，止于惊叹。被我砸倒在地鼻青脸肿的老兵却哈哈大笑，痛快痛快，你小子看着文文弱弱的，还挺能打，难怪将军这么看重你，也没给你安排个职位，是看你迟早能自己打上去吧。真牛，怎么练的？跟咱们分享一下，看来以后我们营也要多一个秘密杀器了。我媳妇给我烧的肉干我还没舍得吃，给你分两块。我被他们团团包围着，露出一个笑容，行，这个地方就是如此，不服打服就是。军营里当然是谁拳头硬谁最受尊敬，不远处有身披盔甲的男人静静看着这一幕，这就是你要推荐给我的人。林少笑了笑，还不错吧，是个好苗子。男人不错眼的盯着那个身影，很像，他没说像谁，可他们都心知肚明他在说什么。林少沉默几秒，拍了拍他的肩膀，英池，这孩子交给你，我们都放心，他不能和林家扯上关系，起码现在不能。我明白了。他转身离开，身后的披风猎猎内侧绣着一个已经被磨损得看不清的字，像是银。在军营的日子虽然苦却十分自由，胡蓉和警朝还是摩擦不断，只是没有太大的冲突，都是些骚扰劫掠。我带头缴了几支胡蓉小队后被连连封赏，已经能独自带领一支小队了，是营中最年轻的百夫长。入夏，江淮一带暴雨不绝，大漠这边却依旧是少雨多晴。偶尔我会听到京城传来的消息，说是当今皇后娘娘仁善，广开慈济堂和学府，又为受灾地区不周自愿斋戒，连带着皇宫中的开支都少了许多，受天下人赞叹，不少诗人还为他作诗称颂他的人心，就连皇上也下达了一些可靠的政令。我一听便觉得不对，更像是姐姐的手笔，也不知道姐姐是怎么做到的，竟然让皇上乐意听他的话。但我也不惊讶，姐姐一向聪慧善良，重来一次她只会做更多的事，这一次没有我她大概也能好好活下去。思琼又给我来信了，没人的时候林少和我都默契地喊她的名字而非皇后娘娘，你为何不肯告诉她你来了这里？我坐在石头上磨剑，头也不抬，不想要她担心我。林少哼笑一声，你这丫头有没有想过你出事了我们怎么对她交代？我磨剑的手一顿，抬眼，你们便说我去游历四方了，我会准备几十封信，你们到时每隔半年就寄一封给她。林少，林少差点被呛到，和你说笑，你还真考虑上了。我站起身，收剑入鞘，我不会死的，你这性格也不知道像谁。林少愣了愣，十几岁的孩子一板一眼的也没个笑脸。思琼温和乖巧，你母亲也爱笑爱闹。我奇怪的看他一眼，夫人何时爱笑爱闹了？我印象中的夫人不苟言笑，满身冷清。林少微正，脸上的笑容一点一点淡了下去。他最喜欢穿红衣，水性也好，能入海杀敌，倭寇每次看见他都吓得屁滚尿流，叫他像火一样的刺客。他叹息般说道，我永远忘不了那时候我们在西南，他下海后钻出海面对我灿烂的笑，水珠被他一抖头顶就是一道红。我对身边的人说，我姐姐像神女，我听得认真，无论如何也无法把这个神采飞扬的少女和总是一身青衣的夫人联系在一起，但我能想得到那是怎么样的场景。她有一匹上好的宝马，四蹄踏雪，只准她骑，谁都驯服不了。林少眼神恍惚，他回京前就把那匹马放了，后来那匹马总是会回我们的驻扎地，没看见他转一圈又走了。原来时间过得这样快，我已经很久很久没有见过他了。我们相顾无言，沉默许久，他转过身，军中有密报，胡蓉想趁机劫这批粮草带回将军帐中一起商量要事，你也来参加？我有些诧异，这种军事机密也是我这种百夫长能听的，但林少很快给了我答案，和我没关系，是应池点名要你去，其余人都没意见。他口吻熟忍，交代一句就走了，我却若有所思。应池是常年驻守边关的校尉，和林少不同，是个沉默寡言的性格，不怒自威，但我的职位是他升的，带的人也是他派的。前些日子我们小队外出巡查时，单独剿灭了一支胡蓉劫匪，他虽没说什么，却赐了我不少东西，平日没见林少和英池有什么往来，甚至两边带队的兵偶尔还会有摩擦，现在看来不会是做给外人看的吧，莫非是做给皇上看的。我想到这又高兴起来，
看来表面忠心耿耿的英池也不是没有疑心，有疑心更好。总之，越和皇上不对付，我越喜欢。嫡姐说过，无论在什么时候，人心才是最大的变数。只是不知道英池的人心是什么。我很快就知道了答案。将军帐内，英池和林少分配完战术，忽而点了图上一个红色小点。林少沉声说：“胡蓉这次集结了16部精兵，后方必然防御薄弱，这里便是他们最重要的一个粮仓。”探子来报，这几日还有源源不断的物资被运往这个地方。兵行险着，英池言简意赅：“我们主意派支精锐小队夜袭，帐内议论纷纷，倒是好主意，只是确实危险，就怕对方设伏。那帮蛮夷天天抢咱们东西，也该还回去。只是人选不好定。”英池向我看来，他已过而立之年，却有一双格外深邃沧桑的眼睛，仿佛是被大漠风沙磨砺了一切灵气与生机。我忽然就明白了英池要我参与的意义。这的确是兵行险着，也确实是可遇不可求的机缘。他和林少究竟是什么关系？竟然愿意这么提携我？我一边想着，一边却笑了。帐内的火烈烈燃烧，我单膝跪下，声音清晰：“末将愿为大人解忧。”营内各色目光投向我，我却只听到英池说：“好，盖棺定论。”是夜，我撩开帘子走出营帐，却微微一愣。我看见英池正抓了一把黄豆在喂马，那马瞧着不像战马，没鞍肩也没辔头，神俊凛然，四蹄踏雪，充斥着一种野性的力量美。我不期然地想起了林少的话，他说夫人曾放生了自己的宝驹。我默然回营，次日问起林少这件事，他却一愣，随后哈哈大笑：“那马当然不可能是同一匹，但应该是母子关系。前些年确实是他带着一匹生病的小马驹回营帐，后来英池也就一点一点把小马驹养大了，也不训，就是喂着玩。”我本不该问，但想起夫人说的话，总觉得自己已经找到了答案。林少果真笑容淡了，接着勾起唇角，神情说不上是苦涩还是释然。本来是不愿意和你说的，但既然都把你交给英池了，告诉你也无妨。当年英池母亲留给他的遗物不慎掉进海里，英池找了许久没找到，就算了，是他下海转了好多天，我们都以为他是玩，没想到是记挂着这件事。后来他终于捞上来那块玉佩，举起来对他笑，就是那次我说姐姐像神女。英池站在我身边，嗯了一声。胡蓉果然有诈，埋伏在那里的有整整一个部落的骑兵，可我早有所料，不动声色地趴伏在不远处的胡杨林边观察，独自前往营帐边摸清了他们的布防，还埋了不少火油瓶，耐心等了半宿，等他们精神最疲软的时候，我一挥手，小队便悄无声息地拉起弓，嗖嗖嗖，火苗映在我眼中，随后迅速蔓延，哨声骤响，我勒马带头冲进了已经浓烟滚滚的地方。那一夜，厮杀声、惨叫声、火焰噼里啪啦的燃烧声不绝于耳。坐在马背上，我挽弓射箭，眼睛眨也不眨，一箭破空。次日，我顶着满面血痕，带着一群疲惫却眼神亮得惊人的兵士，拖着俘虏和粮草回了营地，没人敢看我，我却泰然自若地放下了手中的东西。咚，那是驻守在那里的敌方首领的头。我平静地说：“幸不辱命。”英池不苟言笑的面容上浮现了一丝笑容：“很好，辛苦了。”从那一日起，我所带领的奇袭小队被胡蓉人取了个修罗的名号，人人皆知修罗军神出鬼没，战无不胜，在战场上犹如一柄尖刀，随时会刺入心脏。思君的名字响彻漠北，甚至传去了京城。我屡立奇功，战术诡谲，手段却很辣，每每都能直取对方将领首级，让胡蓉部族的大部分人闻风丧胆，甚至听说可指小儿夜啼。又传闻我性格恶劣，油盐不进，除了对赏识我的上级应持有几分尊敬以外，和林少将军都经常产生摩擦，可以说是一匹独狼。这样的消息一出，再加上京城青天间不知为何夜观星象灌出了个天生将星福佑景朝的星象，皇上的封赏几乎是迫不及待就到了大漠。我知道他是什么意思，无非是想要我夺林家军的权，借我制衡林少罢了。这些都是我预料到并有意为之的，只是我没想到会这样顺利。青天间，天生将星，我站在大漠的天空之下，遥遥望向了皇城的方向。我不信什么天命，什么好运，更不是什么所谓将星，这些向来都轮不上我。但我信孟思琼，我这一生所有的幸运都是夫人和嫡姐给予我的，如今肯定也是如此。他猜到了，他应该是猜到了吧。他这么聪明的人，那他猜到了多少？他看到我忽然女扮男装入军营，看到一个叫思君的人忽然崭露头角，看到一切的一切都和前世有所不同，他会不会也猜到我回来了？他猜到了，他会来问我吗？他问了我，我又该说些什么呢？大漠缺水，常年干燥，幸好营地边还有条河，否则就是想洗漱也很麻烦。我怔怔地看着水中的自己，昔日白皙的皮肤因为风吹日晒早已变成小麦色，我长高了，也变壮实了，更重要的是身上多了许多伤疤，最深的那条在腹部，差点要了我的命，但我不能倒下，所以我扛住高烧，咬牙忍受割骨疗伤之痛。第二天若无其事地撩开帘子，引起满帐欢呼，战场刀剑无眼，我就算是武功盖世，也不能保证自己始终衣袖无尘。如今的思君和孟思听已经没有一点相似之处，那他再见到我还能认得出我吗？我不得而知。林少来找我，手上拿着一封信，你嫡姐给你的，他说他时不时问你的情况，这次估计是父亲那边瞒不住了，再加上孟家说了什么，他就猜到了。我低头看信，信上没有落款，也没有人名，仅仅四个字：福佑江兴。陛下越发老糊涂了，身边没人。林少毫不客气地说这些大逆不道的话，如今江南水患，堤坝垮了大半，流民源源不断涌入京城，胡蓉又蠢蠢欲动，本就是内忧外患的时候，他偏偏还要给自己新纳的什么招妃，修斋新台，不知得花多少银两。听闻工部户部那边有几个臣子内奸反对，他不高兴了，直接给人贬了官，拎出去打板子。现在京城人人自危，都不知道下一个死的会是谁。我想了想，
想，嫡姐还在施州吗？当然在，也是他开自己的私库给江南水换筹赈灾粮，那一带都有人给他立生祠。我便笑了，上辈子可没有什么招妃和摘星台的事，如今民愤沸然，皇上的残暴无礼和皇后的仁德宽广形成了鲜明对比，嫡姐还是嫡姐，比之前的聪明又多了几分心狠，但这样没什么不好的，陛下不会就此为止的。我说，越是这么多人阻止他这摘星台，他越要修，不仅要修，还要修的华丽，开源节流。既然无法节流，那就开源，等着吧，这把火很快就要烧到我们这来了。我翘起唇角，悠然自得。林少皱眉，很快醒悟，你是说他会克扣军饷物资？正是大战之时，什么都能缺，士兵的东西却不能少，上位者不可能不明白这个道理。他的表情严肃起来，他应该不至于蠢到这地步。我们这位皇上啊，最喜欢恩威并施了。我嗤笑，他即便一开始没这么想，那些反对他修摘星台的人都会把他往这上面推，他会觉得普天之下莫非王土，他会觉得将士为国而足是本分，他会觉得边关理应苦寒，只是少吃点东西，少穿点衣服又有什么关系。昭昭日月之辉，如果我没猜错，这招妃只怕也是钦天监定下的什么福星贵命，恐怕也是嫡姐设的局，谋反的确是砍头的大罪，但人都是被逼出来的，人在吃不饱穿不暖还随时没命的情况下，是很容易热血上头的。而冬日即将来临，他懂了我的意思，种下一颗种子。林少的脸彻底黑了，果真是恶心至极，但嫡姐不会拿将士的命不当回事，我笃定地说，他定然会想尽办法偷偷补贴，到时候就看我们的了，这是不能声张，但得让军营的将士猜到，一个克扣军饷贪婪自私的皇上，一个佛口慈心悲悯世人的皇后，天下共主，民心所向，他在争民心，我总要添一把火。这一批京城运来的粮草数额砍了一半，衣物也都是薄薄一层，那点棉花根本无法御寒，不出半日整个军营都知道了这个消息。夜半，我帐下的兄弟围着火愤愤道，怎么有这样的道理，那些贵人在京城吃好的用好的，我们说不定还要冻死在这里，这话已经算是犯上。我只皱眉没制止他们，等他们抱怨完了，我站起身，行了，陛下给的封赏我还没动过，明日全发给你们，还有那只肥羊也宰了犒军。他们面面相觑，大人这……我扬了扬手，他们不把我们当回事无所谓，我不会让弟兄们跟着我吃苦。这话一出，平日里粗莽的汉子都红了眼眶，漠北的冬日寒风烁烁吹在脸上犹如刀割，条件这么恶劣的情况下军资还减半，军营内的氛围日益沉默，将士们闷头不说话，背地里的嘀咕却多了起来，这不是让我们送死吗？现在全靠司大人补贴，林将军和英校尉已经把自己的东西都分下来了，还能撑多久？只有几位大人眼里看得见我们，听说皇上还要修摘星台，修台子的钱够我们吃穿几年了，没把咱们当人。幸好没过多久，一车一车的物资在夜色中悄无声息地运了进来，没有黄纸，显然不是皇上送来的，于是就有将士劫了送粮的人，不依不饶要问是怎么回事，据说那人支支吾吾许久不肯说实话，还是有将士抢了他们的信鸽才知道，这批粮和衣物是皇后娘娘私下组织京城的夫人贵女捐赠的，他们还在想办法筹集更多，要知情的人不要声张，这件事确实是没声张，也确实是让全军营的人都知道了，将士们念起皇后都说那不会是菩萨吧，还是皇后娘娘人善，听闻这次江南水患也是皇后娘娘出的力，回去便让我家里人也立个生祠，条件虽然已经改善，但我还是让士兵佯装吃不饱穿不暖的模样。胡蓉也知道景朝皇上克扣军饷却潜伏不动，估摸很快就会有大动作了，既然如此，不如将计就计，让他们以为我们的确虚弱不堪。十二月大漠大雪纷飞，我踏进营帐，看见英池正负手而立，望着墙上挂着的一件披风发呆，那披风已经很旧了，英池每次出征都会披着它，也没见换过。英大人，我行了一礼，您叫我。他摆了摆手，大漠进入雪季，胡蓉不会放过这次机会，必定发起总攻，到时你带我镇守总营，我随军出征。我愣住，有些迟疑，英池已经转过头，这次胜了固然好，但即使我败了，战死沙场也会狠狠撕下胡蓉一块皮肉，让他们元气大伤，对付撤退的胡蓉军该用什么手段你比我清楚，后面的事情就交给你，你能做到吧？我抿唇不语，这一战胜了当然好，但如果败了，英池就相当于把所有功劳都推给我，又或者他想要我接手他的位置，名正言顺的接手英家军。但是为什么？我知道你来这的目的是什么。英池说，你想拥皇后为先皇？是也不是？我的瞳孔骤然瞪大，这是你连林少也没说过吧？高大的男人表情始终淡淡的，不用这样看我，我不是多话的人，没告诉他，我不知该说什么，多谢英大人，不必这样客气。英池说，我会帮你，我早料到他会帮我，可我想不出缘由，你的剑法和你母亲很像。他神情淡淡，十年前我就想率兵杀到金銮殿前了，你比我有勇气，英家世代忠良，镇守南海多年，何况他身上还背负着英家所有人的性命，怎么能如此任性？英池一生都不曾任性过。临行前他问我，你和你姐姐分别叫什么名字，他不知道吗？我有些困惑，但还是说道，姐姐叫孟思琼，我叫孟思听。英池愣住了，他想起那天夕阳西下，他们并肩坐在海边的礁石上，林希君晃着腿，英池，等以后平定了这些倭寇，你想干什么？他问，你喜欢海吗？喜欢啊。林希君笑眯眯地说，京城可干了，还是这里好，我都和爹说过了，要不我就替他在这守着，天天看潮起潮落。英池说，那我陪你一起。他想起林希君红衣烈烈，想起他跪地接旨，想起他临行之前遥遥看他的一眼，他们镇守的海岛古称琼岛，他被那诗暗指汀蓝，郁郁青青，说在有水的地方什么都长得很好，他会怀念吗？他会吧，他
早早离开了人间，只字片语都没留下。他养的两个女儿，一个叫思琼，一个叫思听。思琼思听，不思君。他这一生该多向往自由，可他却被囚困在了京城，心力交瘁，未满30，因病去世。他们说他端庄清冷，可他明明是那样明媚灿烂的人。他明明身体康健，骄傲地说自己以后要活到80岁，可他怎么一点一点虚弱了呢？他那样能跑能跳的一个女将军，怎么就久卧病榻，郁郁而终了呢？他明明最喜欢穿红衣，可林少说他再也没穿过红衣。他死时在想什么？他应该那时也是痛苦的吧？英池弯下腰，感觉自己20年来麻木不堪的心脏再一次抽痛了起来。又一次，那位高高在上的陛下用了当年的手段，像毁了他一样，要毁了他的一双女儿。林希君被赐婚的时候，他知道自己无能为力，陛下摆明了要分林家权，英家如果识趣，就应该拉开和林家的距离。即便他想抗旨带他走，他们都要顾及自己身后的林家和英家，所以他妥协了。他眼睁睁地看着林希君脱下了自己的红裙和盔甲，所以他也妥协了，默默地将自己披风系上了他的肩，转身离开。从此以后，他就被困在这于披风里，再也走不出来。敌军摇旗呐喊，英池站在风雪飘零处，雪花落在他的头上、眼角、眉心，落在他手心的玉佩里。母亲，英池一生都不曾任性。他喃喃说，那天他看见了那个叫思君的姑娘，使得一招一式都像极了他。林少说，这孩子是姐姐养大的，原来是故人之子。他想，他唤起了那些回忆，所以唯独这一回，他想为自己而活。厮杀声中，英池拔出了剑，鲜血喷溅在脸颊上，他浑然不觉。他只是忽然想起那年林希君破水而出，手中提着他的玉佩，头上一道绚烂的红，映得他眉眼弯弯，如同神仙妃子。他喊他英池，英池，英池，你说了要陪我的，可不许食言。英池，英池，我怀疑踏雪谈恋爱了，你瞧他这几日总想往外跑。英池，英池，你怎么还不带我回琼岛啊？英池，我走以后你要快快乐乐的活着，记得替我多看看海，可我再没见过海。他忽然心痛难耐，几乎难以呼吸。对不起，哐啷，断剑落地，故人之姿犹在眼前，欲买桂花同载酒，终不似少年游。英池的遗物被送了回来，一块破损的玉佩，一张破烂不堪的披风，披风一角绣着一个看不清模样的字，像银，但我知道那是君字。我静静看了一会，站起身，无数将士静静站在我面前，黑压压一片，鹰隼般的眼睛里闪烁着怒火和悲痛。我扬起虎符，众将听令，今夜发起总攻，血洗胡龙，替殷大人报仇。是。其实我早知道英池会死，和那次我拖着皇上葬身火场一样，他是怀着死志出征的。我想劝他，但我想了想，觉得谁都劝不了他。我怎么会看不出来他活不下去了？也许在夫人去世的那一天，他就在为今天做准备了。这辈子他等到了我，那上辈子呢？我不再想。我答应了英池，不要再让任何人重蹈覆辙，要救出嫡姐，他用血为我铺成的路，我不能让他的一切白费。夜色正浓，狼烟燃起，我所率领的队伍冲进了胡蓉的驻扎地。嫡袭，尖利的惨叫划破夜空，可一切都已经晚了。这一战景朝大胜，京中传闻那位横空出世的少年将军有如神助，杀入胡蓉，将敌方首领一剑封喉。胡蓉大败，投降，举旗，派人求和，将心凯旋。冬日已过，春日降临，我和林少押着胡蓉请降的使者和文书风光归京。然而不巧的是，一路上我们撞见许多流民匪寇，都是些因为灾害无家可归的人，我们便平定了这些暴乱，因此回城的脚步又慢了许多。思君在民间的名声越来越大，声望越来越高，陛下对此似乎很不满。林少就只有不冷不热的一句话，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把皇上噎得不行，却也不能说什么，毕竟我们刚打了胜仗，还是功臣。同时我们收到了京中密报，皇后娘娘有喜，宫中起乱，我收起信纸投入火烛，若有所思。如今太子未定，陛下子嗣不封，嫡姐如果生下这个孩子，必然会给朝局带来动荡，可姐姐这么恨皇上，会怀上他的孩子吗？还是在这要巧合的时间段？果不其然，我收到了他的信，他的语气还是如常，关心我最近过得如何，吃穿可有注意，最后才提到这个孩子。他说孩子会在最合适的时机出生，我便心里有数了。平定完各地暴乱，我们一行人终于归京了。入京一路，百姓欢呼，我骑在高头大马上，不时就有绢花往我身上抛。我扭头一看，都是些小姑娘和妇人，见我望去，纷纷对我笑，有些还红着脸。林少调侃：“少年将兴，前途无量。”我不为所动，满心满眼就只有今晚的宫宴。宫宴是来犒赏我们这批将士的。这场战役持续了太久，有嫡姐帮忙，青天间时不时夸我两句，我的官职可谓是步步高升。如今已经成为景朝最年轻的车骑将军。不仅如此，因为林家捏造了我的身份，我身家清白，是寒门子弟。陛下对我满意至极，赐我将军府不说，封赏一箱一箱往我府中送。我跪下谢赏，目不斜视。皇上喝了酒，脸红得不正常，却一副极为高兴的模样。思清，可还有什么想要的东西？不用抬头，我都知道那是怎样惹人憎恶的一张脸，又老又丑，恶心的让人作呕。你如今可是景朝人人皆知的少年英才。他身边有人说话，声音温若春水。思将军，抬起头来，让本宫也看看，可以赏你些什么。恍若隔日，我的手微微颤抖，眼眶差点红了，可我还是缓缓抬头看向他。嫡姐依旧是那样清丽温婉的模样，颜如卧丹，玉面淡服，只是身居高位久了，身上还有一股贵不可言的气质。因为怀孕月份大了，她已经有些显怀，面容祥和，身上甚至有了一种佛性。她看着我，我看着她，我们都知道这一面隔了多久，是前世和今生，仅仅一瞬。我又低头，微臣别无
无所求，唯愿陛下万岁，娘娘千岁，景朝繁荣昌盛。倒是个会说话的老实孩子，陛下大悦，又赐了不少东西。宫宴过半，陛下身体不适，嫡姐便搀扶着他回去了。上辈子这时候陛下还健康的不行，现在就不大好了，听说是因为这一事开始寻仙问道了，吃那些乱七八糟的仙丹，想求什么长生不老，什么蠢货。我弯弯唇，转头就把所有赏赐都分给了手底下的弟兄，陛下永远不会知道我和林少一路平乱是在做什么，是招兵买马，也是锻造铁骑，万事俱备，好像还差一把火。我今日特意将易容的粉少上了些，旁人或许看不出来，但我那好爹爹怎么可能看不出来呢？我在宫宴上对着神思不属的孟尚书遥遥举杯，他瞪大眼睛，像是见了鬼。如我所料，他很快就来找我了。阿听，你怎么？我在将军府中亲自为他侦查。父亲，长话短说，如今宫中形势未定，陛下身体不大好，姐姐马上就要诞下皇子，我们也该参与夺嫡了。他被我吓了一跳，慌忙要上来捂住我的嘴，却被我的目光吓在原地。姐姐已经找太医看过，他肚子里的就是男孩无疑。我慢条斯理地说，我知道你和大皇子有协议，但是到底是自己的孙儿当太子对孟家帮助大，还是大皇子当太子对孟家帮助大，我想你心中也有考量。你真是疯了，他气急败坏，你可知你如今是欺君之罪，还敢妄议东宫之事。可我看他目光闪烁，显然是动了念头。我不多说，只是放出最后一颗重磅炸弹，陛下主意皇后之子为太子，大皇子已经暗中招兵买马，有谋反的心思，倘若父亲站出来作证，那可是从龙之功，足以让父亲位列三公，孟家百尺竿头更进一步。咚，暴雨将至，窗外电闪雷鸣，我清晰地看见滋长在他眼中的疯狂和贪婪，如同匍匐在黑暗里的巨兽，这就是人心。我毫不意外，陛下的身体越发差了，据说这日子的折子都是皇后代批的，他整日整日宿在昭妃宫中，不是寻仙问道，就是上摘星台修炼。群臣虽然心中急切，但皇后处理起正事井井有条，让他们心中又有了些许安慰。我回了林家，你们到底是如何打算的？林将军神色复杂，我原以为你是想以自己的本事引姐姐出来，假死出宫祈福出逃，有太多办法能让一个人消失，但看我和姐姐的动静，我们显然没有这种打算。我不答，小舅舅应该知道，林少看我养私兵，看我住盔甲，看我任由大逆不道的流言在军中散播，样样都是砍头的大罪，可他还是陪我去做了，我不说给他听他也猜得到。可这林将军重重叹气，琼儿是女子，为何嫡姐不行？我眼神灼灼，你也同意了夫人上战场，您视夫人为骄傲，可见并不是看不起女子，夫人文韬武略样样精通，嫡姐青出于蓝而胜于蓝，您看嫡姐做得很好不是吗？为何嫡姐不行？他沉默了，只要谈起林细君，林家的所有人都会陷入沉默。我转头看林少，早已泪流满面，父亲，英池死了。他说，我知道他早就活不下去了，从细君去世的那年起他就活不下去了，林家当时正值鼎盛，我们为了所谓君恩没能成全他和细君，那如今思听和思琼呢？孩子们都努力到这个份上，我们为何不能助他们一臂之力？沉默良久，林将军俯身扶起我，他的掌心有一块虎符，从今往后林家军听你号令。他沉声说，去吧孩子，去做我们没做到的事情。连日暴雨倾盆，皇后的预产日终于到了，那一夜百姓在家中安睡，十万精兵却将京城围得水泄不通，知情的人大门紧锁，有忠臣眉头紧锁，长叹口气后却依旧选择袖手旁观。黑旗压城，皇宫掀起了一场血腥的屠杀，京城变天了，直到皇宫禁卫一个不剩，天子进士也人头落地，神色惨白的皇帝从睡梦中被拽醒，嘴唇哆嗦着坐在金銮殿上，指着我的鼻子怒骂，逆臣，你们是想造反吗？我面不改色，手一挥，被五花大绑的大皇子和孟尚书就被扔在了地上，一摞密信散落在地，揭盖着两人的私印。我说，陛下，大皇子和孟尚书勾结谋反，证据确凿，臣救驾来迟，不得不携剑闯入宫中，望陛下原谅。一听这话，孟尚书顿时呜呜的叫唤起来。我用鞋尖抬起他的下巴，父亲是不是想说什么？可你实在是太蠢了，女儿不想听你说话，从他愿意以身为饵和大皇子虚以委蛇开始，他的结局就已经注定，我看也不想看他，一剑刺穿他的心脏，无关紧要的炮灰而已，只不过上一世我们是棋子，这一世就成了他。你是女人？皇上失声尖叫，而后很快反应过来，你和皇后什么关系？林家，还有林家，是不是林家意图谋反？没错，陛下，我笑着说，臣女听闻陛下有意立皇后生的嫡幼子为太子，于是冒险前来取圣旨，雨水滴滴答答顺着我的下巴流到盔甲上，我拔剑，陛下，您是自己写圣旨还是要臣女帮忙写？救驾救驾，慌不择路的皇上扯住身边的昭妃想跑，昭妃却利落地挣脱了他的手，将他狠狠一摔，捆缚在椅子上，随后退到我身后，恭敬垂手，阿听小姐，昭妃说娘娘吩咐我保护您的安全。我问娘娘怎么样了？早已准备好了，母子平安。昭妃面不改色，皇上还在惨叫，我却已经不耐烦了，走上前剁了一根他的手指，逼他写圣旨，他颤颤巍巍地写着字，已经被吓破了胆。我打量着这个垂垂老矣的昏君，陛下，曾几何时你是我的噩梦。圣旨写完，我居高临下地看着他，但我还是想说，若非我想死，那时候杀了你，我亦能全身而退。他茫然，不知道我说的是什么意思，可我已经转身离开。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洒进皇城，暴雨已停，丧钟响起，婴儿的啼哭声也响起。陛下，轰，一切都结束了。一夜之间，大皇子与孟尚书勾结谋反，幸好皇后早有察觉，大义灭亲，寻出证据，司将军救驾及时，随林将军护卫皇城，才平息一场动乱，逆贼当场死亡。陛下年事已高，被活活气死，皇后当夜诞下皇子，依圣旨封为太子，国不可一日无君。太子即位，因为年纪太小，百官请愿太后辅政，太后推拒不得，又是民心所向，代为垂帘听政。太后在位期间，减赋税，免徭役，
开恩科提拔年轻官员，景昭欣欣向荣，思君将军的身份暴露，原是女扮男装，却因为其战功赫赫，太后宽厚，免其罪责，为天下女子榜样，被天下人赞颂。又是一年春，我来向姐姐告别。姐姐，我想去南海看一看。我说，请姐姐允我。彼时嫡姐正抱着小太子，闻言看向我，她当年便是假孕，这孩子也是抱养来的孤儿，她带在身边从小教导，我们给她取名思君。思君睁着圆溜溜的眼睛扯我的袖角，口齿不清地喊我姨姨，我连忙抱过她。哎，这孩子眉眼长得有些像夫人，手腕上一点红痣更是一模一样。嫡姐叹气，我知你要去一趟的，拦也拦不住，只等着你什么时候和我开口。我不语。夫人葬在孟家，我以为她不会乐意，想带着她和英尺一同往海边去，他们一个葬身漠北，一个埋于京城，但我想他们的魂灵更愿回到南海，无拘无束也罢，就去吧。我是没得闲，你不一样，可以到处走走。他温和地看着我，待思君长大了，我们就带着祖父回南海住着，去看看母亲从小长大的地方。我咧嘴一笑，离开京城前，嫡姐为我送行。他问我，阿听，我一直没问，你也没说，但我想知道，疼吗？我愣了，随后反问，姐姐，你疼吗？他便笑了，眼角含泪，疼啊，好疼。我是被逼自尽的，死前我就想着我妹妹该多难过，我这辈子又有多窝囊，后来我的魂魄就瞧着你进了宫，瞧着你逼自己做不喜欢做的事，瞧着你拖着那畜生入了火海，你武功那么好，能出来的，但你没出来，我的心好痛好痛。我那段时日天天对着佛祖祈祷，我说希望让阿听不要再经受这样痛苦的一生了。后来我回来了，我就想着这次我一定要保护你，保护自己，保护林家，我要坐上这最高的位置，为我们报仇。可我没想到你也回来了，你入了军营，你杀敌无数，舅舅说你受了很多伤，可我瞧不见。我认真的说，姐姐，可我这辈子很高兴，我终于能帮上你的忙了。阿听愿意做姐姐一辈子的剑，做你的鹰犬与猛虎，做你所向披靡的刀。他忽然伸手紧紧抱住了我，但我只想要阿听做我的妹妹，这些都不需要。我又笑了，那我就做姐姐一辈子的妹妹。出城的路上绿意斐然，天朗气清，惠风和畅，我一人一骑，身下的宝驹四蹄踏雪。他很懂事，时不时回头看一眼我背上的行囊。我拍了拍他的头，行了，不会丢的。行囊里的东西也很简单，两个小盒，一袭披风，一个玉佩和一柄剑，我要送那个一身红衣的姑娘和那个从不任性的少年归家。春日游，杏花吹满头，思琼思听忆思君。全文完。